以后得榜样看点啊！以后你也别和张春亚队我让你整个的士气又你以后还怎么吃饭你？砸使劲砸，你都砸了，我看你怎么办你！砸了我！虽然本人生平说了无数的谎话，但是这一点我认为是最完美的。你再往前半步，我就把你给杀了！你没有黑头啊！本来我想测试你有没有人格分裂，但是你出现暴力行为，其实可能是八点。来了。